单位组织集体出游本来是一件轻松惬意的事情，不想呢却因为一场争吵是引来了殴打，最终呢是惹出了大麻烦。在上周五的时候呢，武汉一家公司组织去江西的庐山集体旅游。那么昨天下午1点钟的时候呢，准备返程，那顺便去梁子岛上面游玩。下午3点的时候，当他们准备乘渡船离开的时候呢，因为一条渡船的核载只有35人，那么上满之后呢，剩下的20多人担心超员不安全，所以呢不愿意上船，和这个坚持上一条船的这个船主呢是发生了激烈的争吵。不久之后呢，船主是将此事通报给了岛上的村民，引起了双方80多人在岸边斗殴。那么打斗当中呢，双方都有人员受伤。那么好在呢，当地的警方是及时出动制止了事态的发展。